如何叫醒一个装睡的男人。逼斗战神马东锡会告诉你，只要一巴掌。一掌下去，男人瞬间通透，整个人都精神起来。面对警方的盘问，也是知无不言，不敢有丝毫的隐瞒。原来在几个小时前，老马带人找到缉毒队的队长，想从他那里了解一些新型毒品的线索，可对方态度十分傲慢，根本不愿透露任何消息。其实对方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黑警，他带着手下与日本黑帮勾结，私下里将缴获的毒品卖到中国境内，并从中获得高额利润。而老马他们查获的20公斤毒品，正是被黑警带人截胡的。随后又将毒品交给小弟阿莫，由他处理好后与中国商人交易。然而纸终究包不住火，黑警的手段终于惹怒了日本最大黑帮一条组织，因为他缴获的毒品都是一条组织贩卖到韩国的。于是他们派出组织内最强杀手来到韩国，并找到了黑警的基地，对这里的韩国人展开了血腥屠杀。